你给他拿家具干嘛？你这烂锤子货，你这我，你们看草都快把树烧死了。你干啥嘛？你干啥嘛你？我跟你说，这2、3天，我这些要弄完了。人上弄完了，开始把这草盘完。你干啥？把这些草都盘了。那你不做饭吗？你先吃点回啥？那你不做饭咋嘛？我来的时候你跟我说的是管吃管住，现在一天连饭都懒得吃。我你老死气，我跟你说。你赶紧上去做饭。过来。我找个好买点鱼的，把那鱼一洗。先吃鱼的。鱼一洗，我给他做烤鱼。你会做？那你给他做。我不会。看我后头这草都长上啥了。哎，以前洗锅洗鱼全是我的活。给那洗舀去。干上上评做饭第1名。大家好，我是姜师。今天早上出去买了一个这个江团鱼，今天咱做一个麻辣烤鱼，吃一下。首先咱把鱼从中间里劈开，这个鱼早上都是今天杀好的。把鱼肉劈成这个样子，然后咱给鱼身上盖刀，鱼表面盖1字刀，容易入味，也好熟。生姜用刀拍下，大葱也拍下，切小。胡椒粉、盐，加上啤酒，腌制一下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惊鸿万里，突然暴风雨。夸不起去！咋了嘛？赶紧走！我烤个炉子，给这火打开。我打，我给你腌鱼，你打。你等去。啊。我把鱼夹好。火打好了的。火打好了，你给我放好。那你给它烤，我给它炒料。那样能行？给。把鱼搁到上头，之后尾巴不能放在火上，放在火上它尾巴就焦了出来了。咱现在准备一件配菜，豆皮儿。我平时喜欢吃豆皮儿，咱豆皮多放一点，放到烤盘里面。不接娃娃菜，生姜切片，大葱切段，大蒜切成蒜子。准备一包麻辣料，这个麻辣料嘞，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应该很熟悉。锅里加油，咱炒一个烤鱼的麻辣汤汁，用咱的麻辣料。油烧热，加葱姜蒜炒香，加上麻辣料，稍微炒一下，炒出红油，来一点清水。调一点味，加盐，提精提咸。汤烧开以后，看鱼烤好了没？鱼好了点没有？刷油了。对，好。你这是一边烤鱼一边打游戏。谁打游戏？只是刷一下油就能光翻了，这简单，没啥技术含量。是不是要撒一点盐？那等一下，你懂不懂嘛？你会不会烤嘛？我不会，我不会。不是，人家先把这油先要吸进去，然后再撒一点盐，知道不？嗯、你一刷油连说撒盐，那撒我干啥嘛？哎，好像就是一刷油就撒盐了。你本来就是一刷油就撒盐那个。那你小江跟我去盐去。把你还多说的，哎呀，就你能行。姜丝煮好了。好了的。好了。放到盘子上。直接放到这啊。啊。你这咋放了？你不是烤肉师傅吗？这能放进去？哎，你不会放鱼？你不是烤肉师傅吗？哎，等我把鱼烤好，我咋放了？问我。哎呀，刚炒好的汁子加进去，没太。现在锅里再加油，咱做一点辅料。油热，放上花椒粒、干辣椒段，爆香，放在上面，撒上葱花。姜酥现在能吃了吗？都整这长时间了。冒泡了。冒了。那接。点。先这个小披萨。哎，鱼烤熟了。那肯定熟了，而且外头还没糊没啥。味道咋样？这味道美得很，美得很。姜酥你刚洗菜吗？肯定洗了，你把我当你了。洗菜了，那味道够美了。然后看。哪天你买牛，我都能给你做一个烤全牛。你越吹越来了。哎，那烤全牛好，我在后头还给你弄点脚车。弄点脚车。这还锅也大窑。哦，还要锅一下的。那后头或者漏桶子就行嘛。要不要弄？那好。